2012年11月9号这天中午，已经12点半了。家住湖北襄阳的刘女士还没有见到儿子小龙放学回家，她有些担心。小龙今年9岁，读3年级。门卫说，12点就看见小龙进了小区大门，孩子跑到哪儿去了呢？情急之下，刘女士去了监控室，调出了小区的监控视频。画面中穿着蓝色上衣的男孩就是小龙，监控时间显示是12点03分。小龙和一个女同学一起回到了小区，一分钟后，电梯间的监控显示小龙上了回家的电梯。因为电梯内没有安装监控探头，这就是小龙最后出现在监控里的画面。看到这里，一种不祥之兆袭上刘女士的心头。监控录像里，小龙明明是进了电梯，可他却没有进家门，孩子能上哪儿去了呢？刘女士家呀，在这栋楼的第19层，坐电梯从1层到19层不过半分钟的时间。小龙呢是12点04分进的电梯，按道理在12点05分就可以到家了。刘女士觉得事有蹊跷，她不知道接下来发生的事情更会让她心惊肉跳。就在下午14点05分，小龙的父亲突然收到了一条短信。微信那个短信说，这�孩子在我手上啊，要拿300万块钱，不准报警。小龙的父亲简直难以置信，但眼前的短信明白无误地告诉他，儿子被人绑架了，绑匪要求2天时间内准备好300万现金，否则就要撕票。小龙的父母是生意人，家境殷实，但300万对他们来说也不是一个小数目。现在孩子命悬一线，在权衡再三之后，他们在当天下午做出了报警的决定。我们这个就是把钱准备了，我担心也可能会被撕票的可能啊，因为我们不知道这个什么人干的。接到报警，湖北襄阳警方立即赶往小龙家里了解情况。办案人员发现，小龙家所在的单元楼内只有1层的电梯间有监控探头。警方对这段监控录像反复观看后，发现了一个细节：中午12点04分，先与小龙进入电梯的还有2个人，而且形迹可疑。2名可疑人员都戴的是鸭舌帽，帽檐拉得比较低。而电梯的运行记录显示，这趟电梯在19层和20层都有停靠。19层是小龙家所在的楼层，小龙没有回家，那他是否被这2个具有重大嫌疑的男子带去了20层呢？当侦查员来到20层，发现房号为2004的房间敞开着门。听物业人员说，这套房早已售出，只是业主还没有装修，而且里面房间的地面上还有大量凌乱的脚印。侦查员拿出小龙平时穿的鞋和地面上最小的鞋印进行了比对，结果大小一致。当时我们就初步断定，犯嫌人和这个受害的这个被绑的小孩曾经来过这个房间。同时，侦查员还注意到，站在2004号房间的阳台上，正好可以清晰地看到小区的入口。小龙当时放学回家的过程，绑匪应该是看在眼里。那他们又是如何把小龙带离这个小区的呢？警方分析，绑匪很可能会借助停在小区地下停车场的交通工具。通过调取地下停车场出口处的监控录像，侦查员发现，事发当天中午至下午时段，一共有103辆车从地下停车场驶出小区。警方决定对每辆车的信息和车主身份逐一进行核查。这是个花费时间的过程，而此时距离绑匪发来第一条短信已经过去整整1天了。绑匪再没有和小龙的父母联系，小龙的父母不停地给绑匪打电话发短信，可对方手机一直处于关机状态。难道他们察觉到了警方的介入？心都感觉到提上嗓子眼了，感觉到孩子已经生命可能会有可能会不在了。9岁的小龙聪明懂事，学习成绩也很优异，现在孩子生死未卜，夫妻俩悲痛欲绝。眼看时间1分1秒过去，突然绑匪再次发来短信，
但对方依然没有提交易的具体时间地点，只是让小龙的父亲在规定时间内把钱准备好，不要耍花样。这次和短信一起，绑匪还发来了一段小龙的录音。爸爸，我这儿过得很好，您不用担心我，我到时候会回去的，拜拜。听到小龙的声音啊，所有人悬在嗓子眼儿的心都暂时放下了一些。短信和录音至少向警方传递出了两个好的消息，第一呢，是小龙目前还活着。第二是绑匪还不知道警方已经介入了。小龙在录音里让父母不用为他担心，可哪个当父母的遇到这种事儿会不担心呢？得赶紧找绑匪救孩子呀。目前唯一的办法就是以车找人。之前办案人员一直在核查从小区地下停车场驶出的车辆，经过一天的努力，一辆黑色轿车最终被确立为了嫌疑车辆。随后通过调取全城范围内的道路监控录像，警方终于锁定了这辆车。在铁道大厦院内，侦查员认定停放在此的这辆黑色轿车就是嫌疑车辆。大厦院内有一家宾馆，侦查员猜测绑匪可能就在这家宾馆里，于是在附近秘密蹲守，果然很快就有了发现。小园小区对吧？小区宾馆那。从宾馆走出来的这个人，从身高体态来看，都和绑架小龙的其中一个嫌疑人十分相似。这时候在下午10点钟左右之间，这个人又出现，我们都跟着了。他去吃完饭以后，他又到附近一个小巷子里面去买了个盒饭，买了一些玩具之类的，然后他返回铁道大厦。让侦查员感到诧异的是，这名嫌疑人并没有返回宾馆，而是径直朝大厦的地下停车场走去。进了地下室去以后，结果过了一会儿上来的人不是这个人，又换了个人，并且也没有饭盒了，也没有买的玩具了，然后这个人都进了宾馆去了。经过连续观察，办案人员推断，从地下停车场走上来进入宾馆的这个人就是另一个嫌疑人。嫌疑人往地下停车场里送去了食物和玩具，这样看来，小龙很有可能被藏在地下停车场里。通过咨询大厦物业人员，警方得知，这个看似普通的地下停车场竟暗藏玄机。在停车场的东北角有一个废弃多年的地下防空洞，两名嫌疑人很有可能是把小龙藏在防空洞里，同时在旁边的宾馆开了房间，轮流看守在防空洞里的小龙。很快，侦查员就查到了嫌疑人所在宾馆的房间号。此时距离绑匪要求的2天筹款期限只剩下不到3个小时了，警方决定立即兵分两路，同时对宾馆和地下防空洞内的嫌疑人实施抓捕。王老，下去。嫌疑人王磊在宾馆房间内被捕，他对自己绑架小龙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并当场供出另一个同伙正在地下防空洞内看守着小龙。紧接着，警方果断出击，把负责看守小龙的嫌疑人金铁峰按倒在地，小龙被成功解救，毫发无伤。所有的侦查员终于松了一口气，而对于经过了40多个小时煎熬的小龙的父母来说，此刻的感觉无异于劫后重生。那么，小龙当初是怎么被两名嫌疑人带到铁道大厦地下防空洞的呢？回忆起那一天的经历，小龙说，当他进入电梯之后，就按下了19层的按钮，这时有个人按下了20层，但他当时并没有察觉到什么。然后到了17楼，他说我们都开始，一个人把我的手，然后另一个人抱着我，然后另一只手用一个布捂到我鼻子，那时候我一闻到有个药味，然后我都不闻了。聪明的小龙立刻意识到有危险，他屏住呼吸，闭上眼睛，假装晕倒，因此绑匪并没有对他实施暴力。电梯在20层停下之后，
小龙被两个绑匪蒙住双眼，抬进了2004号房间。这个房间就是当时两名犯罪嫌疑人把小孩从电梯绑进来以后，在这个房间进行了捆绑。两个嫌疑人抱着小龙从楼梯走到了地下停车场，之后把小龙塞在汽车后座上，径直将小龙带到了铁道大厦地下停车场的防空洞里。这就是小龙被囚禁了40多个小时的房间，里面有嫌疑人为作案准备的床垫、被子、水和一些食物。就是在这样的环境里，小龙和绑匪待了40多个小时，期间小龙没哭没闹，他甚至还主动和绑匪聊天。我问他们是钱重要还是命重要，他们说两个都重要。然后我问他们有没有孩子，他们说两个都有。当时小龙还求绑匪给他买点玩具回来，小龙说因为这样绑匪就会多一些暴露的机会让警察发现。事实上也正是小龙的机智勇敢，帮助警方迅速定位了他们所在的防空洞。小龙才刚刚9岁呀，面对突发的危险情况不哭不闹，反应冷静，表面上还挺配合，避免受到伤害。他的淡定从容和机智勇敢更是让绑匪最终暴露在了警方的视线当中，让自己得以安全脱险。别看孩子小，他们也能有让大人刮目相看的一面。比如小龙的冷静智慧，这一定跟家长和老师平时的培养有关。除了遇事不慌，孩子身上的韧劲儿啊，也能让我们意外。在四川，有个男孩就因为对魔术的特殊解读和执着追求，让国家级的魔术师都对他刮目相看。大家好，我是四川的哈利波特玉魔峰，是一个会魔法的小青年。他就是玉魔峰，家住四川省乐至县。11岁的他已经能把魔术玩得出神入化了。你们请你随便叫停。然后我把它这样放上去，摇一下，它就跑到最上面来了。玉魔峰的魔法可是自学成才，只要电视上播放魔术节目，他总会目不转睛地盯着看，不仅看，还跟着做，思考人家是如何变的。一段时间后，他越学越多，各种小魔术玩得得心应手。后来玉魔峰又开始上网学习，从网上下载了更多的魔术视频反复观摩。为了不影响学习，他总是早早地做完作业，等一有机会就在同学面前露上一手。玉魔峰的表演稳健又不失幽默，总会让全班同学兴奋不已。这玉魔峰表演的真的很神奇，真是虽然说长得不怎么样，但是真可谓是传不住。有时候真的很佩服他，真的好想拜他为师。这个小诊所是玉魔峰爸爸工作的地方，到了周末小魔峰总会来这里。当然他不是为了来给病人看病，而是为了给病人表演魔术。这个会魔法的小精灵每天都在履行着自己对魔术的特殊解读，那就是带给身边每一个人快乐。为什么要学习魔术呢？因为魔术会带给大家快乐吧。大家我给别人变魔术，他们都觉得非常开心。他的爱好魔术，对那个成绩啊没得啥影响，还是班上的前头几名嘛。尽管玉魔峰对魔术有着超强的领悟力，但时间一长，自学魔术已经满足不了他的需求了。当小魔峰把自己想要拜师学艺的想法告诉爸爸妈妈后，通情达理的父母立即表示了赞同。他们还几次带着儿子找到了在四川魔术界享有很高声誉的魔术师杨毅。一家人的诚意和执着，让从来没有收过徒弟的杨毅最终答应破例收下小魔峰。2008年9月16号，玉魔峰参加了东南卫视开心100和台湾综艺大哥大联合打造的大魔镜魔法表演赛。作为年龄最小的参赛选手，玉魔峰却表现出了让人意想不到的熟练和沉稳，一下子从40位选手中脱颖而出。没有，我小时候没有这么的成熟，
我感觉到他那个有小孩的外皮，但是大人的灵魂在里面。看到了中国魔术的希望。让玉魔峰参加比赛，原本只是为了让他积累一些表演经验，但是没想到他的表现竟然获得了评委们的一致赞赏，并一路冲关闯进了决赛。对未来，玉魔峰心怀梦想，充满信心。玉魔峰小小年纪已经在魔术界崭露头角，这算是不务正业吗？其实每个孩子都有他独一无二的成长道路，家长则是最重要的引导者。作为父母，要学会尊重自己孩子的个性和想法，鼓励孩子大胆创新，积极尝试。孩子们用不同的方式体验生活，融入社会，每一个被尊重的尝试都为我们的未来增加了一份可能性。我是徐俊，明天见。